当曼莎姆接近时 ，GT 机器人说了一句：“所长，你看起来很好吃哦。”曼莎姆从声音认出操纵机器人的是阿贝。随后，阿贝想给曼莎姆点穴，结果不但没有点到位置，还中了曼莎姆一招煎锅三明治。奈何这个新型机器人还是很硬的，他打开嘴巴朝曼莎姆的脖子发射一束光线。另一边，恶魔大蛇将目标锁定为战斗狼。虽然生崽的时候消耗了大量体力，但战斗狼还是迅速干掉了恶魔大蛇。只不过那一击几乎用完所剩体力，小战斗狼此时发出了撒娇的叫声。阿鲁示意他可以去，毕竟战斗狼一生孤独，只为战斗而生，只有生崽的这一天才会特别慈爱。结果突然有一束光线贯穿了战斗狼。阿贝十分随意地表示，不好吃的东西干掉也罢。不过战斗狼并没有因此倒下，阿鲁此时开始积攒怒气。小松去看了被开了2个洞的曼莎姆，曼莎姆说他已经麻痹了痛觉，在倒入酒之后伤口竟然愈合了。另一边，战斗狼正向自己的孩子走去，这里其实他想还击阿贝也是可以的，但他却不愿浪费为孩子理毛的时间。为了不让即将孤独战斗的孩子忘记这份温柔，战斗狼倾注了所有的慈爱与母爱。眼看阿贝又要发起攻击，宁急忙喷射脑内飞烟雾，这一方面可以隐藏战斗狼母子，另一方面也可以起到镇痛作用。虽然对战斗狼的妈妈没有太大意义，但却可以让小战斗狼安心撒娇。接着，曼莎姆解释了什么叫 GT 机器，那是一种可以远程操控，并让操作者身临其境的机器。它可以传达视觉、触觉、听觉、嗅觉、味觉等信号，同时操作者的动作和实力也能传到现场。原本这项技术可以用来开发未知领域，但美食会却将其滥用。讲到这里，愤怒的曼莎姆身后出现了阿修罗像，然而阿鲁比他更加愤怒，他瞬间冲到对手面前，并一拳将其打入场内。阿鲁表示，这次不是捕获，而是驱逐，与生存无关的无谓杀戮会让阿鲁感到愤怒。不过这个 GT 机器人实在是硬，阿鲁的一般攻击并没有效果，甚至连关节连接处都不怕刀的攻击。阿贝的2个技能为削皮射击和人肉爆刀。在他疯狂攻击的时候，阿鲁趁机使出了5连钉拳，这是今天的第3次5连钉拳。阿鲁的右手已经快到极限了。这里解释一下，钉拳有分集中型和扩散型，集中型是多拳直打一点，负担比较大；扩散型则是打击面会比较广一点。眼下阿鲁只剩左手的集中型能用，他故意放话激怒阿贝。当 GT 机器人打开嘴又准备发射时，阿鲁突然就使出了5连冰锥钉拳集中型，GT 机器人的头就这样爆了。同时，阿鲁的左手也快报废了。结束后，阿鲁叫对手下次自己出来打，谁知那个 GT 机器人竟然想要自爆，好在雷射炮先行一步将其干掉。但即使如此 ，GT 机器人的天线盒也还在。眼看天线盒已经逃离场外，曼莎姆让房间的利奇前去搞定，那是捕猎等级35的2拳爆。接着，在美食会的第6分部，阿贝生气地表示下次一定要干掉阿鲁。乔乔则提醒他，当面对决你早就完了。其实阿贝主要目的就是拖延时间，已经有3台 GT 机器人进入第1生物区了，不过他们还没有找到利卡尔猛犸象。回到阿鲁这边，战斗狼就这样站着离去，他到最后一刻都保留着王者风度。阿鲁随后鼓励小战斗狼要坚强活下去。原本绝不会亲近人类的战斗狼，竟然对阿鲁的抚摸没有抗拒。由于他身上的毛像厚毛巾一样，所以阿鲁给他取名为泰利克罗斯，另一个翻译是叫龙毛。战斗结束后，曼莎姆请大家吃席，他还拿出了自己的全套菜单，这全部都是跟酒有关系的菜。泰利现在已经成为阿鲁的伙伴，而随着阿鲁开始大吃大喝，小松发现他身上的伤口逐渐愈合，这情况和曼莎姆刚才一样，或许这其中隐藏着什么奥秘。吃完之后，阿鲁问起了这次的工作，曼莎姆才想起还有利卡尔猛犸象，他才明白阿贝只是缓兵之计。此时，灵说自己的哥哥萨尼已经传来消息，他已经捕获了利卡尔猛犸象。这个萨尼也是美食4天王之一。隔天早上，萨尼单手拖着一只很大的利卡尔猛犸象，正朝着阿鲁他们这边走来。路上还遇到了一群食物劫匪，结果还没等他们近身，萨尼就已经全部点穴完毕。他将猛犸象丢给了曼莎姆，并吐槽所长界的一点美感都没有。随后，萨尼像飘的一样上来问候大家。他也说阿鲁确实吃了不少好东西，细胞比之前更加活性化。阿鲁则表示不要随便乱摸了。接着，萨尼又吐槽灵的腿太粗了。阿鲁这时又给小松解释，大家都被萨尼的触觉摸了一遍，除了感知灵敏的泰利之外，叙旧完之后，曼莎姆催促快去完成工作。原来萨尼抓的只是幼象，肯定还有一只比他大数倍的母象。另一边，美食会也有了新的动作，那么究竟谁会获得宝石之肉呢？我是全叔，招待不周，下期再见。